我从小也是吃长崎蛋糕长大的。那我们大家都知道，长崎蛋糕就是一个长条形这个样子。为什么我们叫它长崎蛋糕？是因为这个 recipe 呢，这个配方是从当年从葡萄牙运糖到日本长崎，因为那时候日本还没有制糖的技术。那砂糖是从葡萄牙运到长崎来的，然后之后在长崎发展出蛋糕的配方，我们会把它误为长崎蜂蜜蛋糕。事实上，长崎蛋糕里面只有糖、鸡蛋跟面粉，没有蜂蜜。好的长崎蛋糕会有一种你吃起来会有砂糖感，因为那是糖的饱和度到了一个程度之后，它咬起来就会出现，会好像有吃到砂糖的感觉，那个是一个好的象征。长崎蛋糕上面一定是一层棕褐色的，像栗子色泽的蛋糕皮。这个呢，一定要0.2公分，这个褐色的厚度一定要0.2公分。它重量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，因为这牵扯到这个蛋糕的湿润度。这个重量显然轻得多，大家可以看得到发泡的程度，这一块松软多了，这块比较密实。第二个是它的香气，这个香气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浓郁。第三个呢是看它的切面被切下来，大家可以看得出，同样的刀子切下来，那个切面有一个比较光滑，一个比较不光滑。这一块呢，我觉得它够甜，甜到一个接近饱和程度，也就是说，甜到一个一般人快要不能接受那个程度。如果它是一个标准的话呢，我倒觉得这块算是相当不错的，因为你可以感受到糖本身的那个饱和感，那个接近腻的那个浓郁感，它里面太过松软，所以你吃起来就没有那种长崎蛋糕应有的那个绵密的口感，它就太过于松，而且它甜度也没有像刚刚那一块那么的饱和，感觉上它像是一块已经修改过的，为了配合可能我猜啦，配合台湾人不希望吃那么甜而修改过的长崎蛋糕。那它香味为什么跑掉了呢？那个其实是昨天过期。长路。